日前在某唱歌节目中，化名为我是赞助商派来的歌手成功见面，不出意料果然是胡彦斌。事后胡彦斌接受了记者采访，大谈蒙面体验心得，被问及和郑爽的恋情，他也大方回应，人生中每一段经历在我看来都是美好的。在节目中，胡彦斌一现身就展现出超强的异能感，不仅模仿李宗盛、张宇等乐坛前辈大咖，又组团 cos 了刘德华、柯受良、吴宗宪版的笨小孩，奔向唱片四大天王，却因被猜出而提前终止任务。在采访中，他透露自己作为一个创作型的歌手，一直非常没有安全感，其实很多事情都希望自己也去多一点的尝试，希望给自己多一点机会。我觉得做创作型的歌手对于我来讲是很幸运的，可以把自己的很多想法表达出来，写出来，自己也可以选择自己想要表达的方式跟音乐。只是胡彦斌近年来被大众高度关注的并不是他的音乐才华，而是他和郑爽曾经闹得沸沸扬扬的感情。对于频繁上热搜，胡彦斌也表示一开始是非常不习惯的，觉得要承受的东西比以前要多，但后来慢慢学会接受承担，或者就是把微博关掉不去看他。对于和郑爽过去的恋情，他则回应道，我觉得不管是什么人，人生中的每一段经历在我看来都是美好的。八分宝综合整理。